今天呢，我们在这里做一件特殊的事情啊，这非常之事啊，那个天下大事，非常之时呢，必有非常之人，有非常之人呢，才能成就非常大事。那么今天我们成就一件什么大事呢？就是等一下啊，我这个再做一个直播。今天呢，我们在这里做一件特殊的事情啊，这非常之事啊，那个天下大事，非常之时呢，必有非常之人，有非常之人呢，才能成就非常大事。那么今天我们成就一件什么大事呢？就是等一下啊，我这个再做一个直播，哎呀，这个电力不足了。必带非常之人呐，非常。这个没有电了，我得把这电源得给加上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电子。那就这样子吧，现在就这么开始吧。
今天啊，我们在这里啊，在做一个直播。这个直播的目的呢，就是一个打开一个宣告。那个呢，我做了一个图，就是Washington Tower， 那个是Washington Memorial， 我这里是 Washington Tower， 那么就是那里是华盛顿的纪念碑，我这里是华盛顿Washingtonian Tower， 就是华盛顿人的这个大厦，就是 Tower 就是高楼，就是一穷千里目是更上一层楼。我们在这今天呢，要谈一个什么问题呢？谈一个大家都关心的问题，就是 Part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， 就是说我们要认清一个事实，就是台湾是什么网高呢？台湾是中华民国台湾省，是中华民国台湾省的地区。现在呢，台湾有两个蓝绿阵营，他们呢都说自己是台湾的 master， 就说是台湾的主人。那个蔡英文和李登辉呢，认为台湾中华民国是个外来政权。我在这里呢，我讲了中华民国是名字堂堂正正的台湾政权，他的政权的名字叫中华民国，台湾省是中华民国的一个地区啊，台湾省这1945年已经确定了。这联合国的1945年的时候呢，中华民国有中共代表注册了。我们很多人呢以气昏昏呢，使人昭昭，所以呢这个问题，台湾问题啊，一直解决不了。中国人呢就是存在一个最大的问题，就是什么呢？ education 呢、啊、就是说教育问题啊。这个人呢，这个还没有开化，这个中国人的这个很多啊，我们的法官呢、大法官呢、香港人呢，都不还没有开化。这什么叫没有开化呢？我们大家知道那个叫做美国成立的时候啊，这个感恩节嘛，大家想着一个当地的当时的那个这个美国的原住民是什么人呢？是中国人。什么中国人呢？印第安人。但是那个时候的中国人呢，那个时候就没有不开化。你们知道的时候，就在这个工业革命啊，在什么时候，在这个时候就落伍了啊。所以呢这个问题呢啊，因为不开化，所以就愚昧，所以呢就被了一些啊，还有一些那个时候呢就被这个